角度，用游泳化蝶来形容一个专业交易者的一生是适当的。在交易生涯的早年，在还没有掌握交易技术的灰暗岁月里，在还没有突破了内心欲望和恐惧所牵制的漫长挣扎过程中，交易者就像一只渺小柔弱的幼虫，被一层又一层的茧丝包裹着。这层层茧丝代表着道道障碍，这样的日子不知道何日是个尽头。经过漫长的等待，艰苦的努力，终于冲破重重阻力，化作翩然翻飞的蝴蝶，得到一生的大自在。当然并不是每只蛹都能顺利的化为蝶，由于前进道路上的种种风险，成功者总是极少数。通关一个专业交易者的一生，大致可以分为如下三个阶段：成为专家，成为富人，成为自己。成为专家，欲在任何行业成功，请记住追求卓越，这四个字是不二法门。如何追求卓越？回答是全力以赴，精益求精。还记得100%遗失的活着那种说法吗？所谓100%的活着，就是全力以赴的意思。那另外10%的付出是干什么的？回答是强迫自己。对，成功就是100%的付出加上10%的强迫，就是在忍无可忍的时候再忍一下，就是只要你确信自己走在正确的道路上，哪怕遭遇许多人的反对与不解，也仍然努力坚持。美国著名的体育运动经纪人，全球最大的体育经济和市场营销公司，国际管理集团的创始人麦考梅克先生，在他的《自我超越》一书中，引导读者从运动员身上学习勇于突破自我、追求卓越的精神。希望每一个人都能在有限的生命中度过非凡的人生。他说，光有天分并不足是，纪律、专注与毅力才是造就大人物、使之出类拔萃的关键。我曾经多次说过，交易市场永远是老手赚新手的钱，内行赚外行的钱，专家赚大众的钱。大众之所以被称之为大众，就是因为其无知和无主见，而金融交易市场恰恰就是绞杀那个叫做大众的群体的市场。在这个市场上，想不受损失，退出是唯一途径，想踏入赢家行列，成为专家是唯一出路。麦克斯坦哈德说过，股市中最邪门的事实，有时候最差劲的预测，也可能会成为最高明的决策依据。但是这种情况却是一个邪恶的陷阱，会使人相信无需专业知识就可以纵横股市。因此我的忠告是，要认清股市的竞争非常激烈，当买进或卖出股票时，你都是与专业的对手在竞争，往往这些专业的对手会给予你迎头痛击。成为专家意味着你对如下三个方面的认知都达到了相当的境界。交易是个打气活，我不知道别的交易者是如何赚钱的，我自己在彻底读懂月线图及月 K 线图的简称下同周线图和日线图之前，从来没有真正赚到过哪怕一分钱。只有到了我能够轻而易举地看懂月线图、周线图和日线图的时候，我对这个无限复杂的交易市场才算是找到了头绪。我认为月线图足以指示最为宏观的走势，而根本无需季线图、45日 K 线图或年线图的帮助。换言之，我认为季线图、像45日 K 线图或年线图是无用的，是根本无需看的。我不知道了有些人为什么要看这些图，我自己就从来不看。就是说，对于只是最为宏观的走势和长期趋势的方向而言，月线图就足够了。月线图对于大级别的牛市或熊市具有良好的指示作用。读懂月线图是每一个交易者必备的基本功。我将在月线图趋势跟踪这一章告诉读者如何读懂月线图。日线图是做交易用的三张核心图表之一，每一根日 K 线其实就是所谓的日间杂波，但多根日 K 线组合配合它们与日均线组及日线图上的移动平均线系统的位置关系一起研究，则通常都能发现它们往往具备特定含义，即只是这些级别的趋势就是日线图上的趋势，下同或继续或转折
或根本无趋势的事实。这对于指导交易具有不容忽视的作用。月线图通常被认为是只是短期趋势的最佳图表。周线图介于月线图和日线图之间，起到连接二者的作用。某个交易品种在一段时间内的走势都可以分别体现在月线图、周线图和日线图上。这些图表必然是严格对应的。所不同的是，月线图每月采用一个月 K 线，周线图每周采用一根周 K 线，日线图每个交易日都产生一根日 K 线。 K 线数量的不同导致日线图适合指示和跟踪短期趋势，周线图适合指示和跟踪中期趋势，月线图适合指示和跟踪长期趋势。月线图、周线图和日线图联合研判，就好比海陆空三军联合作战，将会使专业交易者具备常人所不具备的大局观。交易是个惊喜活，我把月线图、周线图和日线图这三张图统称为大周期 K 线图，把15、30、60分钟 K 线图共计四张图统称为小周期 K 线图。在我懂得像研判月线图、周线图和日线图那样研判15、30、60分钟 K 线图之前，我是个拙劣的分时交易员，也叫日内交易，只当天仓位当天压平，仓位不过夜的交易。它依赖 T 加0交易制度与低廉的税费水平，是一种超短线交易。常规的短线交易持仓时间通常为几分钟到几个交易日之间，而日内交易者持仓时间更短，他们一天之内可以买卖许多次，并在收盘前平掉所有仓位，保持空仓状态。我总是找不到好的进场点和出场点，我总是刚买进就被套，或刚卖出价格就大幅上涨。对于中长线头寸而言，虽然短暂的损失并不影响最终的交易绩效，但这种情形多了难免让人气馁。且对于存在杠杆效应的保证金交易，例如国内的期货交易而言，这种情况导致的损失会大到足以导致交易失败。经过这么多年的打拼，我终于深刻地认识到，交易既是个大气活，也是个精细活，大局观和细节观同等重要。研判宏观大趋势或约中长期趋势的能力和研判微观小趋势的能力一样有价值。可以说，对于期货交易而言，细节决定成败。在使用杠杆，特别是高倍率杠杆的情况下，中长线持仓往往变为不可能。因为从中长线的角度来看，无论你有多么正确，你就是过不了眼前这一关。保证金的匮乏终将逼你投降，经纪公司的强制平仓制度会毫不留情地把你扫地出门，这就叫死在黎明前的黑暗里。我认为一个不会看大周期 K 线图的日内交易员不可能盈利，而一个不会看小周期 K 线图的交易者同样不能够在期货市场盈利。长期趋势、中期趋势、短期趋势和微观趋势四者之间的关系是，他们的方向可能相同也可能相反。当微观趋势、短期趋势和中长期趋势方向相反的时候，只要不是中长期趋势的末尾阶段，一般情况下微观趋势、短期趋势将会结束，转向为服从于中长期趋势，这就叫胳膊拧不过大腿。关键时刻还是大腿决定胳膊。交易是个熟练活，当交易者熟练地掌握了交易技术，具备成熟的交易系统与交易理念，能够毫无困难地执行交易决策，贯彻交易法则的时候，交易就变成了一桩熟练活，交易者就成为一个炉火纯青的熟练工。成熟的交易者不再试图创新或寻求例外，不再试图超越交易系统或推翻交易法则，而只是例行公事地按照交易系统发出的买卖信号，熟练地处理每一笔交易。这是多次失败积累起来的经验教训，或许每一个经验教训都对应着一次或多次的切肤之痛。拿我来说，我在建立自己的交易系统之前，已经在交易上花费了12年宝贵的光阴，超过30万元的学费和两次破产的经历，这一切换来了这本书所讲述的内容。
一整套过硬的交易技术，成型的交易系统和数条不容违背的交易法则。随着年龄的增长与经验的积累，我对自己所创立的交易系统和交易法则的好感与依赖日深。我会毫不犹豫地按照交易系统发出的信号下单，卖或卖，开仓或平仓，无论盈亏，我都能始终保持平静，因为我知道自己进退有据，我深信自己的交易系统的威力，也丝毫不怀疑我所总结的一整套交易法则的价值和正确性。我唯一需要担心的只是能否切实做到而已。我对先锋部队所投注的兵力也越来越少，如果先锋部队受挫，我不会加码摊平，我直接止损砍仓，从而使这笔交易根本没有机会给我造成哪怕一丝一毫的烦恼。如果预期落空，无论盈亏，我立即退出交易。如果不小心陷入处境艰困的交易中，只要我意识到了这一点，我会立即举手投降，认输出局，而不是苦苦坚持下去。我不再试图维持一个对我不利的头寸，我不想为此耗费哪怕一丁点精力，甚至不想多看他一眼，就直接砍仓了事。这样，当别人来向我讨要交易经验的时候，我希望我也能够像那位卖油翁一样，可以潇洒飘逸地说一声，我亦无他，唯手熟耳，成为富人。人类总是先满足比较低级的欲望，如衣食一类，然后才谈得上满足比较高级的欲望，如艺术品味等。排除乐道安贫这种可能性，你最好追求富有。财富是交易者升级为交易家之后自然而然的结果，是在正确的时间做正确的事的副产品。所谓持续稳定盈利，就出现在这个阶段，并且最终指向财务自由。财务自由是芸芸众生梦寐以求的境界。罗宝特清奇的《富爸爸财务自由之路》一书中甚至说，没有财务自由，你就无法真正获得自由。拿破仑希尔在《思考致富》一书中则是这样说的，真理对人类的关怀体现之一即是学以正直，善良勤劳的人们以财富，人必须追求财富，致富是人类的高尚行为与科学行为。阻碍人获得财富的东西，即是阻碍人获得精神的东西。将人生的目标定得很高，以及追求财富与幸福所需要的努力，绝不会比接受悲惨与贫穷的命运所需要的努力来得更多。交易成功，赚取丰厚利润，成为富人等需要交易者专心致志的投入和全力以赴的付出，就和在其他行业取得成功并无二致。但是麦考梅克先生曾经用一段以宽广的心、宽广的未来命名的话作为对决议成功者的对冲。需要提醒的是，110%的投入并非唯一的生活准则。世界之大，人人都寻得到属于自己的一席之地。他容得下马不停蹄之人，也容得下整天游手好闲做白日梦的人。再说，谁也无法体会别人的甘苦得失，所以千万不要自以为比别人更努力就高人一等。我们应该严于律己，对自己设定的目标毫不松懈，但宽以待人，容忍别人追求与我们不一样的人生，成为自己。我是谁？从哪里来？到哪里去？我来的使命是什么？每一颗非凡的头脑都无时无刻不在思索这些看似飘忽实则沉重的问题。再如，何谓成功？我全力以赴的生活过，曾经把个人才干发挥到极致，把事业推向巅峰，算不算成功？我满足吗？我遗憾吗？作为一名交易者，我为什么不能成为一代伟大的交易家？差距何在？我做了哪些不该做的事？没做哪些该做的事？小富由人，大富由天吗？三分人力，七分天意吗？欲望等于自己吗？安贫乐道真的应该被耻笑吗？还是麦考梅克先生给出了自己的看法。以前我总认为事业上的成功是人生唯一值得追求的目标，只要建立相当的事业基础，赚了足够的钱，在本行中出人头地，就算是成功，这一生就可别无他求。可是现在我不这么想了，
虽然我依旧百分之百的相信人应该有闯荡一番事业的雄心壮志，而事业成功的确会带来回报与成就感，因为要知道每当克服困难突破障碍后，那种满足的感觉是无可言喻的。但是我越来越觉得必须从更宽广的角度来看待事业心与工作上的成就，毕竟事业成功仅是成功人生的一部分，真正重要的是整个人生的成功，这包括对人际关系处之泰然并且充满信心，对自我有合理的期许与评价，又能够体会爱人与被爱的喜乐等，这才是真正的成功。我个人比较喜欢《水浒传》中的鲁智深在钱塘江畔作画之前写过的一个偈子，平生不修善果，只爱杀人放火，哭得断开金绳。这里扯断玉锁，咦，钱塘江上潮信来，今日方知我是我，市场人生皆如大潮，起落无常，无大智大慧大慈大悲之人，又岂能拨云见日，心生三果。而最美丽的还是当年弘一法师辞世前写下的一节，读来至今令人回味无穷，君子之交其淡如水，直向而求，咫尺千里，问于何事，阔而忘言，华之春满，天心月圆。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